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。大海退潮了，拿上我的小佳佳，咱们出发赶海喽。潮水还没退下去的时候，就很容易发现海螺，发现一个黑色的大海胆。哇塞，这样的海胆还是很少见的啊。输了，这儿还有一条比目鱼啊，翻过来看看啊。哟，吐水了，还放了这个大蟹子窝呀。我去，这个大呀，我的天嘞，这是一只赤甲红，快看扇贝张开嘴巴了。哇，我去，我操，嘿嘿，一个小河豚躲在沙子里，拽它尾巴给它拽出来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是个壳吧，还挺好看的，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石头下面又来了一只花盖蟹，虽然小，收了吧。哎，两只派大星，一正一反啊，漂亮，喜欢的小伙伴打个666。又发现了一只搁浅的鲨鱼啊，已经死掉了啊，一会儿还是把它埋入沙子里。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